好，那既然提到动词，老师要在这里跟大家再回忆复习一下，我们之前有讲过，所谓动词，我们分成 group 以及 group 二、group 三。那 group 以及不规则变化，不规则变化，我们到目前学过的单字，我跟大家做一下提醒，我们有学过知道的知、知る，还有住む，好，住在哪里的住住む，还有待つ，等待，哈，等待つ，然后还有言う，就是说话的言う，然后再来是行く，行走的行行く，然后遊ぶ就是要玩玩乐玩遊ぶ。那在这个变化，因为第一个 group 的变化，老师现在用口述的，你们仔细听，如果还是听不懂的话，我们会在不定每一次只要有碰到需要做讲解的课程，我们会再拉出来跟同学再做说明。现在老师就目前这几个不规则变化的动词做一些提醒，譬如说しる，它后面是る结尾，那我们是ラリルレロ，对不对？这五个音是ラリルレロ。如果是ます的话，它是不是しる变成しります？那这一课的重点是在讲解你现在的状况，就要用现在式来表现，那就是ています的用法。那て形呢？しる，我们就把る去掉，变成一个小词，那个音不发，但是你一定要把那个空档空出来。しています。好，这是る的变化。那如果鱼尾是む，好，すむ，すむ是住，住在哪里的住？它的鱼尾是む。那む的话是まみむめも。那ます型的话就是すみます，すみます。但是如果是て型呢？这个是一个特殊的变化。すむ的む结尾的音，我们要把那个む变成嗯的音，那变成すんでいます，すんでいます。现在目前住在哪里？好，然后还有一个遊ぶ的变化是跟すむ是一样的用法，所以这些动词我们在做讲解，现在跟你做讲解的时候，如果你还是不清楚，不要担心。你可以查看一下动词表，好，它我们会有列在动词表te形的变化里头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要跟大家讲解的是所谓动词变化的第三个 group。 第三个 group 它的语尾一定都是する，譬如说这一课里头有出现的是勉強する跟卒業する，它原型是这样子，勉強する卒業する，这比较像我们中文的词语的排列，好，勉強并不是要勉强你做什么，对了，读书都很勉强，然后勉強する就是要用功读书，那卒業する就是毕业，要毕业了。那老师又列举了一个運動する，这跟我们的中文音是完全一样的。那你记得这些词，这样子的词你做变化，只要你记得它是する的这个 group， 那就是します、して、います。好，它没有太复杂的变化性，所以你不要担心，你只要记得它是这样子的词语，再加する，变成一个动词的变化，那你就很容易上手去使用这些词语了。今天重点 point corner 都是在讲ています，好，跟动词的一些它的重点。希望同学们，你们在这个阶段先把一些你们看过的或是你能够记起来的动词，它在 must 型的变化、te 型的变化多做一些复习跟练习，那你的日文一定会讲得比较顺，而且层次感会比较漂亮。好的，那今天的 point corner 就为大家解说到这里。好，じゃあ皆さん、さようなら。